进来的朋友，你们好，这个视频一定要认真看完哦。准备200克沙拉酱，100克甜炼乳，50克蜂蜜，100克椰浆，搅拌均匀。这是自助餐经常出现的沙拉酱，拌好装在裱花袋里，挤在你爱吃的水果上，就变成水果沙拉。一个视频教会你做一道菜，相信我，主页还有更多详细的美食哦。